钟丽妮在去年11月嫁给小12岁的张伦硕，小两口从在一起到登记结婚都是5季的秀恩爱，虐死不少单身狗。钟丽妮也曾在微博上肉麻地写下爱的宣言：那天我成为了你的新娘，我对你没有别的要求，只希望你下辈子早点来娶我。我的天哪，小编鸡皮疙瘩都掉满地了。今日更是加码，不仅再度发出甜蜜合照，更直接晒出两人恩爱的床照，幸福的写道：2个月新婚快乐。照片中隐约可以看到张伦硕结实的胸膛，让网军们再也按捺不住狂起哄，这尺度干得漂亮。既然开船了，就说一句话，嫂子下次求动图。早生贵子，小硕硕快来了。而张伦硕跟钟丽缇的3个女儿感情也是相当好，还带着小女儿考拉一起参加实境节目，在节目中也不难感受到张伦硕满满的爱，两人都表示很期待能有第4胎呢。 Honey, honey, 就像你 happy, happy, 我要拥有你。